火箭弹突袭车队，北击5最传奇的指挥官马马杜上校当场身亡，女保镖中1人牺牲，1人受伤。幸存的塞拉芬躺在病床上，却说出令人震惊的话：我喜欢战争，只要伤好了，我就要回到部队，拿起枪回到前线。是什么让一个女人热爱战争？在这片土地上，上帝犯了一个致命的错误，他给了人们太多。地下埋着钻石、黄金、稀有金属，可地面上的孩子记住的第一种声音却是枪声。很多人一辈子从没见过这些珍宝，却每天都在为此而战。这里是刚果民主共和国的北击5省，靠近卢旺达和乌干达边境。从卫星地图上看，它只是非洲东部一个普通省份，绿色多山。但如果深入其中，你会觉得自己穿越进了一部永远拍不完的战争电影。很多人对女兵的印象来自电影，比如神奇女侠中的女战士，她几乎从来不会受伤，而且英勇、漂亮，甚至带着一点浪漫色彩。可把镜头从电影拉到现实世界，你会发现事情完全不是这样。北击5的女兵从来没有机会说不，战争毫不留情地降临到她们身上，她们只能在别人制造的战场上想尽办法活下去。大家此时此刻用来观看这段视频的手机、电脑，其内部极有可能就含有来自北击5的稀有金属。全球顶尖的实验室在利用这些矿石探索未来科技，而挖掘这些矿石的人却在泥泞中退回到原始的丛林法则。对于这些女兵来说，钻石不是爱情的象征，黄金也不是财富的代表，它们只是催命的符咒。这种资源的诅咒像一道无法挣脱的枷锁，把这片富饶的土地锁在了永恒的贫困与动荡之中。1994年，卢旺达种族大屠杀爆发，大批难民带着武器逃进北击5。从那以后，这里就成了一个被点燃的火药桶。10几支民兵队伍同时存在，不同的名字，不同的旗帜，却做着同样的事：打仗、抢资源、控制地盘。31岁的克拉丽丝，父母和兄弟都在战争中被杀，她没有选择逃离，而是拿起了枪。第一次上战场时，她怕得发抖，但第一声枪响后，恐惧消失了。那一刻，她明白，要么自己活下来，要么对方活下来，没有第三种选择。在战区，30多岁的女人大多已经生了4、5个孩子，但她没有，因为见过太多女人挺着大肚子逃命的样子，见过太多婴儿死在半路上。克拉丽丝还在等一个可能永远不会来的明天。她等的那个孩子还未出生，她等的那个梦还没破碎。但谁都知道，只要一声枪响，一切都可能消失。在许多民兵组织里，流传着一种说法：只要喝下魔法药水，子弹就会从身上划过。战斗前，战士们会在身上涂上药水，告诉自己子弹打不中他们。外人听来荒唐，但老兵们知道，这种魔法不是让子弹失效，而是让人不再犹豫。在战场上，犹豫比子弹更致命。当一个人必须冲向枪口时，相信自己不会死，比什么都重要。在北击5的战争里，这样的信念并不少见。很多民兵都会随身带着护身符、骨头或者十字架。有人相信祖先的灵魂会保护自己，也有人相信上帝早就写好了每个人的命运。所以你经常能听到一句话：如果今天是我死的日子，那我就会死；如果不是，没有人能杀死我。听起来像一种宿命论，但在长期的战争里，这种想法反而成了一种心理支撑。它让人相信命运已经决定了一切，而自己只需要继续活下去。有些民兵组织的真实面目早已被当地人看清，他们不是战士，而是强盗、小偷和强奸犯的结合体。政府军已经开始对他们展开行动。然而，政府军本身也并非完美的正义一方，因腐败、收取保护费、对平民使用暴力、对前民兵缺乏公平问题而备受争议。让蒂耶22岁，曾经属于一个名为马伊的民兵组织。刚加入时，他以为自己在保护家乡，但时间久了，他发现事情和想象的不一样。有时候，他们会被命令去村子里拿粮食、牲畜还有衣服等一切可利用的物资。说得好听叫征用，说得难听就是抢。他开始怀疑，如果是在保护这些人，那为什么他们看到自己会害怕？直到有一次，他被命令参与一次杀人行动。那一刻，他突然意识到自己已经变成了曾经最讨厌的那种人。后来他离开民兵，加入了政府军。他说自己做过很多错事，希望有一天能被原谅，但他不知道未来在哪里，也不知道还能不能回到过去。
有些前民兵回村会被村民用石头砸死，因为很多村民的家人就是被这些民兵杀死的。让地耶卡在中间，既不是曾经的自己，也不是真正的士兵，只是一个不知道往哪儿走的人。20岁的路易斯是2个孩子的母亲，15岁加入民兵。他说自己早就不怕死亡了，因为见过太多。他当兵的理由简单的让人心碎，如果自己死了，国家可能会照顾他的孩子。这是一个母亲能做出的最残酷的选择，把自己的死亡当成孩子活下去的希望。北极5的战火背后是国际社会的冷漠。是谁给了战争理由？是谁让一个母亲觉得战死沙场是孩子活下去的希望？那些遥远国家里卖武器的人知道自己子弹打中的是谁的母亲吗？那些从北极5运出的钻石、黄金、稀有金属变成了别人手里的钱，可有1分钱会回到这里，让人们不再拿起枪吗？越来越多女性走上战场，当地流传着一句沉重的话：在战争里，如果叛军从女人那里什么都抢不到，就会抢她的身体。许多女性正是因为经历过暴行，才决定不再当受害者。在几乎没有法律保护的地方，枪成为唯一的安全感。与其等着被伤害，不如让自己变得危险一点。很多女兵非常骄傲，她们觉得自己和男人一样，甚至更强。有一个女兵开玩笑说，男人想和她们谈恋爱，但一听说她们是突击队员，就立刻退缩。在很多人眼里，这些女人不仅是士兵，还是杀过人的人，但在她们自己看来，这只是一份工作，一种责任。有一次，人们以为永无止境的战争噩梦终于要醒了。政府军接连收复多处被叛军控制多年的失地，带队创造奇迹的人正是马马杜上校。只要他的吉普车出现，人们的目光就像磁铁般被吸引，心跳也随之加速。整个世界都在屏息期待，也许这次真的能赢。可希望是短暂的，死亡才是这片土地上唯一的永恒。女保镖马豆牺牲时只有24岁，是整个部队公认最勇敢的士兵之一。不是因为她不怕死，而是因为她比任何人都清楚恐惧是什么，却依然选择冲在最前线。她参军是因为妈妈病了，家里拿不出钱治病。她说，当兵至少能拿点钱回去。每次执行任务前，她都会仔细擦拭那把 AK-47，动作比任何人都慢，比任何人都认真。战友们说，那不是紧张，是尊重。为了能成为女保镖，她要经历与男兵完全相同的训练。负重行军、近距离作战、反应速度测试，没有任何一项因为性别而降低标准。男兵们从一开始的怀疑，到后来的沉默，再到最后主动选择与他搭档。战场上没人关心你是男是女，只关心你能否守住防线，能否在火力压制时抬头迎击。很多士兵在谈起马兜的时候，都会短暂地沉默一会儿，然后总会有人说出一句在北极5几乎所有人都默认的话：不管你怕不怕，最后我们都会死。听起来很冷，但在这里，这更像是一种习惯。死亡发生的太频繁，以至于悲伤也变得克制。这种离别已经发生过太多次。马多离开之后，他的战友们依然照常训练、巡逻、执勤。有人说，他们只能继续这样走下去，因为一旦停下来，就再也没有勇气重新上路。很多女兵信仰上帝，然而上帝是否真的存在？他为何眼睁睁看着子民受苦，却不伸手相助？世界各大国一边谴责战争，一边向交战各方输送武器。他们口口声声说着和平，却从未切断血腥的供应链。北极5的矿越挖越空，战火越烧越旺，而真正制造战争的人从来听不见枪声。在北极5的营地里，几十名曾经的女兵静静坐着，她们曾属于不同的武装组织，如今都放下了枪。孩子们在空地上追逐打闹，母亲们坐在一旁，目光穿过远处的山林，发呆沉思。这些女人的身份尴尬又复杂。对政府来说，她们是需要重新整合的前民兵；对村民来说，她们曾经抢过东西，杀过人。战争彻底改变了他们的一生。帕西有6个孩子，他每天最担心的不是战火，而是孩子有没有饭吃。他加入武装组织，只是为了找到一点活下去的机会。但很快他发现，最可靠的东西其实是一支枪。离开民兵后，生活依然艰难。孩子们每天走14公里去上学，还会遭受同伴嘲讽：走开，你妈妈是军人。但帕西的大女儿却很骄傲，
因为妈妈在照顾他们，也在为国家战斗。政府能提供的食物有限，1盒沙丁鱼，2份米饭，却是战争中为数不多的安全感。有人曾问一个小男孩，长大后想做什么？他的回答很直接，当兵。这让在场的人都沉默了。北基伍的孩子只看过士兵，当兵是他们唯一的选择。一个女兵回忆，她曾亲眼看到10几岁的孩子死在前线，他们年纪太小，太害怕，甚至不知道如何使用武器。他们本该在学校里念书，却被迫面对死亡。那是她见过最悲伤的画面。进入正规军队后，女兵们学的第一件事就是以士兵的身份生活。教官每天重复一句话：这里没有男人和女人，只有士兵。清晨，他们排成队列，一步步向前走。训练结束，换下军装，他们才重新想起自己的性别。白天是士兵，夜晚才变回女人。脱下军装后，他们会梳头、换衣服、涂口红，完成2个世界的切换。成为战士会慢慢磨灭普通人的思维。每天面对危险和命令，会让人变得坚强，但也越来越难回到以前的生活。女兵们在操场上反复行军，走直线，转弯，再走直线，远远看去就像在原地绕圈，一圈又一圈。训练、战斗、受伤、死亡，新一批又重复相同旋律。有人问一个女兵，如果可以重新选择人生，她还会不会参军？她沉默了很久，最后说：如果世界不同，我的人生也会不同。但这个世界从未给过她重新选择的机会。如果有一天北基伍的枪声真的停止，这些拿起过枪的女人能否重新成为普通人？如果有人从13岁就开始杀人，他还能学会种地、做饭、哄孩子睡觉吗？那些村民会接受仇人住进隔壁吗？伤口需要多久愈合，没有人知道。但有一点确定，只要这片土地下的矿石还有人抢，只要外面的武器继续涌入，只要国际社会选择性失明，北基伍的孩子们就会继续听到枪声，继续拿起枪，继续在操场上原地绕圈。营地里的小女孩总有一天会长大，她可能像母亲一样成为女兵，也可能抱着自己的孩子，在同一个操场上看着远处山林发呆。这不仅仅是北基伍的悲剧，更是一个时代的质问。当财富和生命被放在天平两端，这个世界到底选择了什么？ Peacekeepers. Here in the DR Congo, where they have their largest mission, only 3.5% of them are women. Despite being small in number, they know they're making a difference. His men were shocked and devastated. Mamadou's convoy was coming from this direction. There were 3 cars in it, and survivors of the attack say that when they reached this point, people hiding in the bushes down here fired rockets.